不管你将来的太子妃是谁，我觉得我能在惹出这么多的事情以后还能够全身而退，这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所以我想通了，我再也不会做什么太子妃的梦了。荷花，你听我说啊。我钟情，你让我把话说完。今天你能够来送我，我真的是很高兴。虽然我们有一个错误的开始，可是我希望能够有个圆满的结束，因为我知道我们就此一别，以后可能永远也不会再见。不，荷花，其实我现在很矛盾，也很纠结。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已经开始怀疑我自己是不是已经喜欢。当心刺客！当心！啊！钟琪！钟琪！钟琪！你没事吧？快去！钟琪！快去追！追刺客！把刺客抓回来！快去！是！钟琪！钟琪！钟琪！我有话要对你说。你别说了，钟琪，你都受伤了，钟琪，别说了。钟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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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总爱捉弄人，相爱的人不能结合。
心爱的人注定不能在一起。钟情，老婆，你听我说，你是个好女孩，以后一定可以找到一个比我更好的男人来疼爱你。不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。你不要这么想，我死都不会离开。钟琪，你不要再说了。钟琪，钟琪，我给你洗洗。之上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我的儿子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，我能不急吗？我，哎呀，要是能找到荷花，就能找到钟琪，你光哭闹有什么用啊？我，童英，卑职在，出动所有锦衣卫，无论如何，一定要尽快找到钟琪。卑职遵命。
可是钟琦，我真的是好爱你，好爱你。荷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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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，荷花？荷花，荷花，荷花。你不能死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我要，来人呐！来人呐！钟琦，钟琦，不要紧，这里不是皇宫。那你要我怎么办？那你要我怎么办？钟琦，你不要哭。我心疼了，
要跟我回宫去，我要带你回宫去，我要带你回宫。钟琪，钟琪，荷花，钟琪，你听我说，我有一件事情，希望你能答应我。你说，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能答应你？这点儿，你要坚持住啊！坚持住！哦，荷花，你要忍住，皇宫就在前面，你要坚持住啊！钟琪，钟琪，你的伤口崩开了。你不能再背我走了，不碍事的，不碍事的。不，我不能够再拖累你了。你把我放在这儿，让我死。荷花，你别瞎说了。如果没有你，我怎么活下去？你叫我怎么活下去？荷花，我爱你，我要你当我的太子妃。你不可以死啊，荷花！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要你当我的太子妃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啊，荷花，你荷花，你醒醒啊！荷花，荷花，你醒醒啊！荷花。没事了。你说的不是真心话，你只是想骗我跟你回宫。何况都什么时候了，我还会骗你啊？你要不相信我的话，那咱们俩打赌，你跟我回宫，你就知道了一切真假。我被荷花，小心，小心啊！我来背你啊！钟琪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？
瞬间，我发现我就情不自禁地爱上了你。可是我没有杨柳的好气质，我一点也比不上他。荷花，我知道，也许在一个人的心里会留有很多美好的感情。可是虽然杨柳人已经不在了，但是我知道在我心中，荷花，我知道这对你很不公平，请你给我一点时间，请你相信我。不，钟琦，钟琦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我知道，我问了一个很傻的问题，我以后再也不会问了。荷花，我知道。我们兵分两路，你们三个跟彩云走，其余的跟我走。嗯，好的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荷花，你忍着点儿。我这样，怎么办？荷花已经神志不清了。荷花，我没有神志不清。御医呢？快去找御医。我真的不叫荷花。荷花。荷花，快叫御医！荷花，荷花。哎呀，太子！御医怎么说？御医说，荷花已经没有问题了，多谢太子爷救了他一命啊！是荷花救了我一命啊！荷花，荷花，荷花。钟琦，荷花醒了。哎呀，荷花，哎呦，终于醒了！谢天谢地，谢天谢地呀！荷花，我活过来了。御医说你没事了，没事了，真的。我觉得好像做了一场梦。真的没事了，御医说我们都没事。钟琦，我刚才觉得头好晕，所以你跟我说什么我都忘了，我一点儿也记不起来了。只要你没事了，说什么话不重要。怎么不重要啊？你想骗我啊？不会的，我怎么能骗你呢？我说的句句都是真的。那好，那你再跟我说一遍。都说过了吧？再说一遍嘛。荷花，你看这，哎呀，傻丫头。怎么好意思说呢？真是羞死人了！告退。荷花舍命相救，他的救命之恩，儿臣自以为无以回报。儿臣以为……好了，钟琦，你不要再说下去了。我不想听关于怎么回报荷花救命之恩的事，母后会放在心里的，我会帮你做主的。我会赐他绫罗绸缎、金银财宝、青堂瓦舍、大宅门一座，再帮他配个好姻缘。荷花并不想要荣华富贵，她只想做孩儿的太子妃。你的太子妃是婷婷，你和荷花这门不当户不对的婚姻，我是不会答应的。
门当户对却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，会让孩儿痛苦一辈子的。孩儿请求母后放孩儿一条生路，给孩儿选择太子妃的自由。钟琦呀，如果你是个平民百姓，你任性也好，糊涂也好，想娶自己喜欢的女人也好，母后都会同意的。可现在你是皇太子，你的婚姻不是凭你的冲动就能解决的。孩儿并非一时冲动，我是经过深思熟虑的，请母后成全。我再说一遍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母后，您难道不希望孩儿终生幸福吗？我当然希望我自己的儿子终身幸福了。钟琦呀，根据母后的经验，这平民百姓的女子啊，确实要比闺阁女子有诱惑力。这便是家花不如野花香的道理嘛。母后，但是路边的野花你不能采啊。荷花不是野花，是圣洁的百合，热情的玫瑰，是我心里的家花。哎呀，百合花也好，玫瑰花也好，反正你娶了这个荷花呀，你就要倒霉了，你的日子就不能过了，你的日子不能过，这大明江山的日子就不好过了。母后，您担心江山社稷万寿无疆的心情，孩儿能够理解，也能体谅。不如这样吧，我有个好建议。为避免江山社稷毁在孩儿的手里，孩儿恳请父皇和母后另立皇太子吧。什么？你这个孽种，你居然为了一个不三不四的乡下丫头说出这种大逆不道的话来啊！你太让我伤心了，你太对不起你的父皇了啊！你难道还想叫你那个傻弟弟九皇子去当太子吗？啊！父皇还有很多皇子，比如说，皇后请息怒，太子爷也请息怒。有话慢慢说，别动气嘛。皇后，臣在。你觉得这件事应该怎么处理呢？皇上。此事按情理来说应该论个先来后到，皇上皇榜昭示天下在先，太子爷和荷花姑娘感情发生在后，依臣之见呢，均无戏言为重，太子爷的儿女私情为轻，太子爷不因儿女私情而影响国家大事，不宜违反纲纪，动摇国本。动摇国本，这分明是你们设计的圈套。自作主张，我自己从来就没有答应过要娶婷婷，明明是你们有错在先，现在又拿这个动摇国本的大帽子扣在我头上，我不接受，我不接受，就是你们有错在先。好了，钟琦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老百姓不会关心你是爱婷婷还是爱荷花的，他们只关心这个出尔反尔的皇上。哼，可我关心，皇榜又不是圣旨，错了可以改吗？再贴个皇榜更正不就可以了吗？可儿臣的终身幸福谁来关心啊？皇榜就是圣旨，它是不能更改的。为什么不能改？你们只是一心一意的要让婷婷成为太子妃，我不同意。我也不同意。我就是不同意。你不同意我也不同意。我不同意娶婷婷。我不同意，我就是不同意。太子的婚事由皇帝做主，你们什么时候都成皇帝了？朕决定的事情都不许再说了，你们都回去，该养伤的养伤，该休息的休息，等什么时候心平气和了再来讨论。皇上，退下。我不退下，儿臣请父皇做主。那好，你们都不走，我走。哎，父皇。皇上，皇上。父皇，你看你把你父皇气成什么样子了？是我气的吗？你，哎，你，哎呀，这，哎，哥哥，看样子这回钟琦是吃了秤砣铁了心了。我绝不能让荷花坏了钟琦的好事，我得想个办法，除掉荷花这个心头之患。啊？岂有此理！真是岂有此理！
我岂有此理！哎呀，钟琪呀、啊！儿臣叩见母后。起来吧，钟琪呀、啊，你是我的亲生儿子，为娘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你好啊。那为什么不答应？不答应我和荷花的婚事呢？哎呀，我不是说了吗？来来来，我不是说了吗？这门不当户不对，像他这样一个卖臭豆腐的，娘娘，像他一个卖那种东西出身的女孩，他怎么能在宫中生活呢？啊？荷花聪明伶俐，我相信他什么都会学的。再说了。卖臭豆腐的怎么了？啊，卖臭豆腐也不是天生就是卖臭豆腐的吗？太子殿下，别说了，再说了，卖臭豆腐也不是件很容易的事情。骨子里的一些东西，你知道吗？钟琪呀，骨子里怎么了？骨子里那个臭豆腐啊！哎呀，钟琪呀，你就别骗自己了，你是在宫中长大的，你是知道的。像荷花这种个性的女孩，她当然了，要是在民间。她也许是个很好的姑娘，你看她的个性活泼可爱、直率，没有心眼儿。可在宫中生活，没有心眼儿是活不下去的。可是孩儿就是喜欢荷花直率的性格，她为什么要耍心眼儿？她没必要耍心眼儿吗？在宫里是样样讲规矩的，她的直率就等于放肆了。好了。母后要是不喜欢荷花的性格，那将来让她改不就是了吗？哎呀，我的儿子，你真是太天真了，什么事儿都能改，唯独这个个性不能改呀、啊。你就看母后我吧，虽然现在贵为一国之母，但是我这唠唠叨叨的毛病还是改不了啊。我想改也改不了，他不是想改就什么？啊，没什么。他不是想改就能改的。有一句话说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你再说荷花吧，啊，他要是能改这个性，我就退一万步说吧，他要是能改了，你还会喜欢他吗？他要是改了，他就不是原来的荷花了，啊，不是了。他要是改了，他就是婷婷了。娘，不提婷婷了。娘，只要有爱，我相信荷花可以改变的。再说荷花要是改不了，那将来我改好了。你改，你看，你改你改，这就是你的个性固执。你不是想改就改得了的。你要是改了，哎，你要是改了还是钟琪吗？你要是改了，你就是……哎呀，钟琪呀，娘跟你说话，这个个性这个问题呀，它就是与生俱来的。娘怎么样？爹怎么样？他两个他、哎、好了好了，您就告诉孩儿，您是答应还是不答应？不答应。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吗？那孩儿也不答应。你也不答应。嗯。你也不答应。那，哎，要不这样，我们大家呀、啊，都退一步。对，都改那么一点点，啊。换句话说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就不跟你提婷婷的事儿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呢也别跟我提荷花的事儿。娘，因为你是我儿子，啊，你就不能跟我提荷花的事情。因为我是你娘啊，我就不能跟你提婷婷的事儿。而且呢，因为呢，我心疼你呀、啊，我就不能提呀、啊。你心疼我呢，你就不能提呀、啊。大家都不提。哎呦，头疼啊。好了好了，娘不说了啊，娘不说了啊，娘回去休息了啊，你也好好休息啊，小游子啊，好好伺候太子，好好伺候他啊。走。哎呦，行吧。啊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让孩儿恭送母后。我走了。啊，小游子，奴才在，跟我去找荷花。啊啊！去找荷花，快！见过太子。闪开，我有事要出去。太子，上头有令，太子爷不得随便出文远阁。
所说的上头是皇上还是皇后啊？属下只是听命办事，不得不从，还望太子爷见谅。哼，我看是皇后下的遗旨吧。太子殿下，皇后娘娘旨意难违。童英，你……哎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咱们要是硬闯，万一童大人被砍了头，可怜的还是彩云姑娘呀。咱们先回去吧，回去再想别的办法。哼，要不是看在彩云的份上，我现在就砍了你。笑什么？奴才不敢。我真怀疑你是吃谁的饭。太子爷，奴才的忠心您就放120个心吧。奴才要是有那么一点点不忠，您立刻砍了我的脑袋，奴才绝不多说于一句话。人善被犬欺，马善被人骑。小游子，你是真的相信我不敢杀了你是吗？啊，太子爷恕罪。奴才知道太子爷想见荷花姑娘，奴才不是不让太子爷见荷花，奴才不让太子爷见荷花姑娘，是因为心疼童大人。什么？珍惜。